网聚天下焊工，专业知识分享，电焊、气焊、氩弧焊、二氧化碳保护焊，焊工界的老兵，电焊工1233。铝材和铝合金在我们工业上的应用比较广泛，像我们的高铁车身，它大多数是用的是气保焊，还有我们的自行车车架。这个用的氩弧焊比较多一些。我们先来介绍一下，就是无极氩弧焊。这个焊机一定是专用的焊铝的氩弧焊机，我们普通的氩弧焊机是用不成的啊，它必须是交流的氩弧焊机，氩气的流量还是每分钟10升差不多。表面一定要清理干净，注意刷子不能用碳钢的刷子。刷完之后要用无水的丙酮或者酒精再清洗一遍。看一下无极的形状，它不能磨得尖，端部要留个圆滑形的。先打火之后预热，看一下表面融化了，然后开始点状加丝，看一下这个角度，一定要点状加丝，因为这个铝材它表面上有一个特别难溶的氧化膜，必须用交流这个阴极破碎，所以用这种点状，这是换了一个角度看，一定要点状的。如果你连续送丝，它容易产生这个微融合车线。看一下，这是收壶的时候，一定要多停留一会儿，再保护一下熔池。先预热，再加丝，这次是2点送丝，看是左一下，右一下。点状的目的就是不让焊丝遮挡电极的阴极破碎作用，多保护一下。看接头，起壶预热一下，接着加丝之后还是点状的加丝。这就是一个交流氩弧焊机，无极氩弧焊焊出来的铝的容器，看焊缝也是非常漂亮的，也是点状送丝，就是这种交流的氩弧焊机。这是一个带脉冲的融化剂氩气保护焊，就是和我们2保焊比较接近，但它用的是氩气保护，就是半自动的出丝，标称叫 MIG 非融化级惰性气体保护焊机。看这个焊缝也是比较漂亮的。首先，铝焊氩弧焊机一定要用专用的是有交流特性的氩弧焊机，我们普通的直流氩弧焊机用不成的。再一个就是表面要清洁干净，还有就是工作环境内的湿度不要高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先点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